不知道是什么，很轻啊，勾到身体，勾到身体，哎，难怪，哎呦喂呀！被它吃到，拜拜。嘿嘿，又是一只很小的鱼。这个地方，这个点的鲈鱼都偏小，但是哦，好吧，你有点可怜，拜拜。终于用 Soft Vibe 钓上了一只鱼啊，不过还是小鱼。哎呀，这么漂亮的假饵，没有想象中的好用。你说 video 里头那些人是怎么钓的？随随便便就是 Yellow Belly， 为什么我都是小 bass 啊？再试试。嘿嘿，哦，哎呦呀，我还以为只是缠到，居然还是中鱼了。诶，你还挺凶。这有时候很奇怪，这小只的鱼反而很凶，怎么会这么凶？
小只的鱼特别凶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很会冲。小只的鱼很会冲。好了，拜拜。上点味道，不知道这到底有没有用。他们都说 Yellow Belly 要有点味道，来试试看。戴了假发，鱼当然不吃啦。这只杆子拉鱼，我感觉不出来重量。不过这应该很小，也不是很小啦，应该比较不大。不过好像有点重量。哦，我喜欢这个，我喜欢。哎呀，这个我喜欢。哎，感觉不出来。刚才说它可能不大，现在好像又拉蛮久哎。哎呀，是什么？到底是什么？不要是 catfish， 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哎呀，我不，哎呀，是鲈鱼。不，这只杆子太软了，这只杆子拉好累。哎呀，这只杆子，哎呀，这只杆子拉很累。哎，来，哎，今天有网子，轻松的多啊，轻松的多。先把钩子解掉。最怕的就是自己被这个钩子勾到。看过好多相片，人家被鱼钩勾到，所以得特别小心。哎呀，来看，这只挺漂亮的哈。要把它装在活鱼钩上。这个就是活鱼钩。哇，这个探鱼机我不知道拍得到拍不到，但是下面有鱼啊，下面有鱼啊。好，下去。呀，探鱼机上面都，我的卡亚克下面都是鱼啊，可是，钓不到。这个是伤脑筋，不知道常常遇到这种啊，卡亚克下面有鱼，但是钓不到，你丢什么下去它都不吃，就蛮讨厌的。这个水下面感觉挺好的，
这水底感觉挺好的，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会中鱼啊。这一次应该是小的，这一次很轻。哦，出来了，果然是只小鱼。这下面这边水下面还蛮精彩的，虽然这一只是小鱼，但是哇，下面又是一堆。刚才看到这个景象的时候，丢什么东西丢什么下去都不吃，拍拍看，看得到看不到，好多啊！耶，拿不出来。哎，好了，回家。哎呀，中鱼！哇，我的线又绕了一圈，每次都这样。还是缠在一起。然后我另外一只杆子的线绕着我卡亚克绕一整圈。哦，这只感觉还挺凶。是什么鱼？是什么鱼？哦，挺凶。走这边好了。啊，掉了！见鬼了！见鬼了！啊，见鬼了！这只鱼应该不小，应该不小。然后掉了，还让我缠线。中了一只小的。哎，那么凶，那么凶。哎，好了，帮你解钩。哎，好，拜拜。探鱼机又是有鱼。哎，这只也还行啊，挺不错的。中鱼。哟，这个感觉重，不知道是不是，不知道，今天都感觉不准，看到鱼再说。是说我的线又要卷一圈了，哎呀，这是风的关系吗？今天我缠线缠好几次了，我可不想再缠了。感觉离鱼应该不远了。是说现在就没有什么挣扎了。没有出现，应该不错。只要不是 catfish 的话，应该不错。
还没有看到，还没有看到。哎，好像有了，影子出来了，这是什么？哦，又缠线。哎呦喂呀，今天一天到晚缠，烦死了。哎呀，好了，我必须赶快把它弄进来，要不然把我线缠得乱七八糟。哎呀，伤脑筋。不过大小还可以。哇，这只大。哇，你看这个，这会不会太夸张？这会不会太夸张？下面到底是什么？是说每次看得到这种，我也没有机会钓到哎。这个太夸张了，整群鱼，整群鱼在下面。啊，不然我先试试看。想想看怎么用，从这边跑出去。好吧，技术不行，明明鱼下面还是说的都是鱼。嘿，嘿，你要走了是不是？好了，我是可以让你走了，但是先让我帮你解钩好吗？说你有这么急吗？好了，拜拜拜拜。中鱼。诶，掉了吗？怎么变那么松？还在，还在，还在。这也不错，这也不错，这也不错。哎呀，难得这一次没有缠，今天一直缠，缠到我都好烦啊！哎，这个算是比较单纯的，之前一直叫我解线解线，弄得我都不想钓了。咦，这一只缠得很。哎呀，哎呀，这
个嘴是怎么勾的？三爪都勾上去了。那我看你得受伤了。哎呀，勾的。哎，看，这也是不错的，是不是？这也是不错的。哎，活鱼钩，我不知道我现在 GoPro 是开的，不知道我现在 GoPro 开的还是关的。中鱼，但是不知道，我越来越赶哦，掉了，好像掉了，哦还在，没有掉了。OK， 好，掉了，哎，中鱼。哦，两只都中吗？还是缠线？下面又是鱼。哇！你在那边喷我一身水，你是报仇吗？哎呀！哇，在下面你看这个探鱼机，这个点哦，按个 waypoint。哎，不过不知道那个鱼的大小怎么样。哦，这上面鱼还在。我来解这只，我来看这只。真的吗？第一次要收到2只 double hook up 要收起来了吗？哦，看，哦，真的是，哦，第一次 double hook up 要收到2只了吗？今天要创纪录了吗？有这么 happy 吗？哦，哇，这下面太多鱼了，这个地方好夸张。虽然不大，但是好多啊。这个地方鱼好多啊！哎，我要把它们2个都结起来，然后一起拍张照，好吧？我的钳子在这。哎 ，double hook up。来，喂，这2只都还挺小的，但是不管怎么说是 double hook up。哎，必须要一起照张相，对不对？兄弟姐妹，全家福。哎，这么难解，这么难解，什么都可以，就是不要去勾到我。哎，哇，有点久。OK， 终于接好了，
们等我一下，我们2只一起来 ，double hook， 好了，拜拜。中鱼，是说没有出现的中鱼，这应该不怎么样吧？哦，刚才说你不出现，但是我还是觉得你是一个小鱼，果然也是不错咯。哎，哦，你很会喷水哦！来，我发现这一块鱼虽然多，但都不大。就这一块，哎，每次来这边解鱼的时候，看探鱼机下面就是一群鱼。哎呀，哇，这只真的好凶！好了，哎呀，等一会了。哎呀，好了，来，看，好了，回家。哇！这只真的很会喷水啊！中鱼，来，摸摸你二大爷。什么是意思？这哪儿啊？讨厌你们这个拿伦理找包袱的人。嗨，没有摸四书的，点意思都没有，知道吗？可不是吗？爱看书就是爱看书啊！当然我那儿传统文学多一点，您喜欢传。这看起来，找本书要了命，是吗？那天果然又是小的。这一边的鱼很多小鱼，我还是不在这里钓了。这个点小鱼太多了，来，给我回过来了。我说什么呀？我有时间，也他妈不捡屎。哎嗨，我这学问是不如他，怎么能？我都捡屎去了。我就老说啊，你不能这样，这是不能这样，好好学。其实我们有的时候觉得什么都是知识，什么都是学问，都得学。哪怕一个普通的汉字，拿我们一小汉字能有什么？甲骨文的时候他怎么写？到秦汉字的时候又怎么有变化？朗诵体为什么这儿多一点？好了，拜拜。哎呀，又喷我一身水。他看你别扭，你天好你也不是，都不行了。中鱼，中鱼。哦，有的时候演员台上透露出个大辈儿来，观众答应也有情可原，现在有的时候喊到儿子有人答应，嗨，这不要命吗？啊，不信你试试。很小。不是了，谢谢吧。说来归其是大伙儿喜欢听相声，您多支持吧。我们这行其实不是很景气，还真是。你包括还真小。像很多老前辈都去世了啊，去世不少。哎呀，这不知因为什么啊，天时不正，老先生们组团走。这大伴儿，我那天做了一个梦，把我吓一跳。您梦见什么了？梦见一个公共汽车，车里边。好了，拜拜。哦，我的杆子都掉了哈。下课鱼。刚才缠得乱七八糟。哎。哎呀！今天一直缠线，不知道到底怎么回事。
啊，什么都喊，所以要想养，哎呀。OK， 先关掉，来看鱼，看鱼。哦。